藝人胡諾言同太太陳琦育有3個仔女。眨下眼，大女 J 都快將16歲生日。近日出席所就讀嘅名校嘅頒獎禮，原來 J 係一名學霸。胡諾言同陳琦3個仔女都讀一條龍私立學校保良局賽計有學校，校內雲集好多名人二代。J 今年考國際普通中學教育文憑試，獲得相當唔錯成績。陳琦分享大女出席學校優異成績頒獎典禮，留言話成長嘅道路並不孤單，爸爸媽媽常伴左右。見到 J 已經暴風長高到超越媽媽，五官精緻，一頭黑髮到膊頭，清純可人，網民大讚可以原地出道。